哦，我的朋友，街霸的第3年馬上就要結束了，這3年下來，總會有個別幾個人性能優於絕大部分角色。我直說了，維嘉、艾德、火舞、龍、沙加特等等都或多或少霸榜過這個遊戲。尤其是如今火舞和艾德不僅長期霸榜天梯，現在被砍了之後依舊能打。但是不是有人都快忘了，曾經街霸裡有着天啟4騎士之稱的真神們，如今他們都過得怎麼樣？是被卡普空一刀砍到了大動脈，還是如今悠然健在？今天讓小兔魔帶着大家一起來回顧一下街霸6的天啟4騎士，以及有超越骑士潛力的真神角色，看看他們是如何跌落神壇的吧。首先，容我介紹一下，他們分別是请人過不去的噩夢，一蹲就是一輩子的手刀俠骨裂，隨便連一套民工就是半血，绿冲比我下班速度還快的 DJ， 跳起來用腳蓋帽，全身無縫壓制的攤手大師 JP， 拳腳判定比子彈硬，下中脚隨便一按就能贏，推板強無敵，無限迅雷躲打大師肯，以及以上角色眾多優點於一身的真神盧克。讓我先根據印象程度依次介紹，先說說新人一定非常討厭的角色骨裂。我們能從這張傳世經典看出令人印象最深刻的就是骨裂的下中腳。其實我翻閱了所有版本的更新調整之後呢，都沒有看到卡普空有專門針對這個賴招進行削弱。一句精煉的總結下，那就是這3年的版本中，卡普空只是針對骨裂在資源交換這一塊進行了適量的調整，同時又為骨裂增加了一些更加有趣的連段，反而在拳腳判定上至今沒有太多明顯一點的調整。不過我說實話，這角色目前為止呢，我都沒有太多的一個接觸，只是淺嘗輒止。不過要說這一招啊能載入史冊呢，都要歸功於骨裂本身的一個特性。除了我們都知道的手刀、腳刀以外，其實拳腳的功能性才是骨裂真正厲害的地方。3個版本的腳攻擊都有着不同的方向特殊技，輕腳可以保留蓄力的同時產生位移和偷針壓制，前後的中腳呢帶有小幅度回避下段，也是限制對手動作的優秀招式。前中腳啊更是直接起飛了，完全回避下段，不僅是限制对手動作，摸康的收益也比較在線。結合這些，還包括我沒提到的一些特殊技，再加上骨裂下中腳非常優秀的距離和判定，就會讓骨裂在近距離和中距離呢都能實施有效的攻防。而且下中腳除了本身長度就不輸於其他角色，在釋放的過程中也有輕微前移的效果。所以你別看骨裂前走捨棄了蓄力機會，但骨裂的拳腳庫還有很多的變數，足以應對大多數情況下的攻防。之所以上榜4騎士，我想更多的元素是因為一開始大家對這個角色的知識儲備還不太夠，往往被捅到了呢還在亂動，就形成了一個惡性循環。本來手刀腳刀啊讓人就很煩躁了，這些拳腳又讓人應接不暇，也難怪會上榜吧。那麼現在的骨裂單純以賴不賴的視角來看的话，變化是不大的，更多的呢是連段選擇和資源收益這一塊上面。至於他是否跌落神壇，我想更多只是因為後浪推前浪吧。這個角色啊依舊能打，但我想離目前版本的真神呢還是差了一些的。接下來我就要說到 DJ 這個角色了，開服唯一認證的閃電俠。根據史書記載，綠衝作為 DJ 最令人印象深刻的招，其實不單單是靠這一個動作形成的，這跟當時的版本有着很大的關係。那時候的 DJ 招式修正都很小，民工連就隨便一打，感覺都是3000起底，更別說全資源連段了。操作穩定的同時傷害還高，所以在這個海量的閃電攻勢下，你但凡注意力放鬆了一下，就容易被 DJ 抓到機會對你實施一次粉碎性骨折性質的小連段。而且最開始不只是說傷害高速度快， DJ 的攻擊判定也屬於非常逆天的那一檔，被砍的最多的就是28K 和变相轻脚。28K 的攻擊判定直接少了一大截，這就導致過去中距離對空的28K 放到現在呢，需要更近的距離才能夠到對手。最讓人難崩的是他的变相轻腳，我印象中有幾個版本都在持續削弱這個動作。我們可以看到，從最開始的一大截攻擊判定到現在只有那麼一點。說實話，小到這種的拳腳判定呢，你是真的很難找到別家的。剩下的更多的改動呢，就是增加了 DJ 連段上的修正，一些招式各项屬性的发生帧做了一些調整，加上最新一版的後撤步多了派生之後的再派生的用法，可玩性呢是大大提高了。现在的 DJ 显然不再像以前那樣無腦衝一下就能得到巨量的優勢，儘管綠衝速度呢依舊非常好，但現在呢也不乏有其他綠衝性能優秀的，整體玩起來呢更加考驗你對距離的把控了。每一次進攻閱讀對手的能力要求也更多了，強度呢也因為修正和判定上被削弱了一截，但我認為依舊是屬於厲害的那一梯隊，把它作為主力角色放到現在呢，依舊是一個非常合適的選擇。
那麼接下來的2位天啟骑士在這3年裡呢，過得就比較動盪了。先說一說肯，他能開服制霸天梯的招真的太多了，大飛脚、迅雷、洛普头，這些都是收益遠遠高於風險的神技。加上開服的玩家对策量沒有像現在這麼豐富，光是一位的大飛腳就能殺穿1眾普通玩家。還有迅雷中下無限拷打，派生輕版出康了還能繼續連段。他在壓制的過程中，但凡出現了1次失誤，那麼就會繼續被肯玩家追着打。本來肯的推板能力呢就非常優秀，關到板邊啊無限洛普頭，你說你敢投嗎？本身肯的拳腳這一塊就非常好了，沒事幹囤個下中腳啊，對手莫名其妙就進了板邊，然後呢隨便取消幾個迅雷腳看看狀態啊，又能磨鬥氣啊，又能盯後續。然而肯最傷的呢，就是在25年6月的大版本更新中，洛普頭推開距離增加，迅雷輕腳啊，出康直接倒地，大飞腳就不說了。這個時候很多玩家對這一招呢已經有比較熟悉的認知了，也就是這幾個簡簡單單的文字裡，肯近身打折和摸獎等核心方面呢都迎來了一個較大的削弱。加上肯就是靠近身机會拿優勢的角色，洛普头和迅雷真的算是砍到了他的大动脈上。我還聽說不少肯玩家啊，因為這一次的削弱呢，都轉去玩了特瑞了。都是最近的一個版本裡，肯通過了一些帧數上的優化，把過去一些有風險的拼招呢變得更加穩定了一些。迅雷擊倒後呢，雖然不能連段，但是也能保證壓起身更加穩定。具體的改動呢，大家可以參考一下高手們的解讀。如今的肯早已沒有開服時的囂張跋扈，各方面都要依靠你的力回和思路呢才能贏下這場比賽。強度的話，我覺得還是能打，大概呢中等往上的層次。畢竟他的拳腳優秀這一塊是難以閹割的，甚至我覺得曾經肯玩家現在回歸也不算是一個錯誤的選擇。那麼另一位同樣在這3年呢，經歷了不少的風雨。史料記載的跳中腳呢，都是冰山一角，賴的東西啊多得去了。開服的 JP 啊，像是一個強到失控的角色，拳腳不僅非常硬，全憑施法不僅讓新手無計可施，高段位一個攤手一個 SA2 更是每位玩家的噩夢。黃金攤手曾經只有15%的修正，一旦被 JP 成功攤手一次，那個傷害是非常恐怖的。SA2 在当初你輕攻擊起手取消呢，都能木壓中攻擊，這意味着你可以在所有拳腳狀態下使用你的套路，然後力回那個鞭子把你抽的。最開始 JP 收割綠潮的能力呢，可比現在強多了。重拳取消，重拳取消，重腳 TC 循環播放，一次壓制呢就能比較穩定的拿到你1格左右的鬥氣。那麼也就是後來的 SA2 的上一個版本，卡普空呢對 JP 的制裁計劃就開始了。先是直接把 JP 的攤手修正從過去的15%直接砍到了50到60的修正，但同時無法再增加能量槽，而且不只是攤手 ，JP 在陸續的版本中許多招式都增加了修正和資源收益這一塊的削弱。我印象中在 SA2 的後半段裡 ，JP 的下重拳判定直接被砍了一大截，那個時間段也導致了許多 JP 玩家棄坑去玩了別的角色。原因很簡單啊，看看像肯這樣的跳攻擊判定，JP 對空呢就顯得比過去乏力了許多。賽場上啊，從過去想方設法近身 JP 的打法，直接變成了瘋狂亂跳流。都是後來的版本中 JP 的下重拳又回調了一些的判定，才挽回了一定的局面，並且後來的 SA2 也無法做到輕攻擊後任意起手了。儘管英格利特出來之前的最新版本裡 JP 裂縫之後可以用出下重腳、前中腳以外的拳脚任意取消了，但依舊削弱了他的磨斗气和压制的能力。所以現在 JP 玩起来早已沒有開服時候趾高氣揚的銳氣，反而變得更加需要動腦子了。不過放到新手段位，全憑施法的一些固定套路仍然需要新手花時間練習才能比較好的對策这個角色。放到賽場上，儘管這個角色對比起來還是屬於砍的比較多的角色，但只要思路跟上了，同樣也是十分有潛力的。那麼最後一位天啟4騎士之後的隱藏真神，從前作自霸到6代開服的首個賽季，他擁有和肯一樣的跳重拳，比 JP 還猛的跳重腳，在地上能把飛機頂下來的下重拳，以及判定和收招過分逆天的下重拳。視頻都看到這兒了，我要跟大家道歉，不該揭開開服老玩家最慘痛的傷疤。為什麼這個角色最開始沒有被納入騎士隊伍？我猜啊，因為最開始大家的注意力都放在了角色招式性能上面，或者說只是單純社群發現的時間比較晚。後期勃發的盧克開始制霸天梯和聯賽之前，大多數人都在感慨其他強力角色哪個套路啊，哪個技能過分逆天，可能都是後來的玩家對角色之間的對策呢逐漸成熟了，以前一些招式就顯得沒有開服那段時間那麼難受，慢慢的把注
注意力都放在了判定上面啊，結果不看不知道，一看嚇一跳啊！你就說魯克这個下重拳判定硬不硬吧？而且魯克下重拳過分的原因不只是因為他判定優秀，收招時間也非常快。從24年2月底的版本開始，卡普空就對這一招進行了持續的削弱，以至於他們覺得這個遊戲下重拳收招都太快了，就把絕大部分角色的下重拳收招整體都削弱了一遍。而且鑑於盧克下重拳打到插合的收益過高，卡普空還持續為了這個角色進行了判定和修正上的削弱。現在的盧克啊，反而更像是一個比較穩定的角色。如今他的拳腳依舊硬朗，只是多了一些揮空時間，你要使用的更加節制，修正也不再像以前那種隨便打一打就是斬殺的情況，反而更加考驗一點點的手法。而如今要我來評價這個角色的話，我只能說確實輝煌不在，但他仍然是非常強力的一檔。這3年下來，這5位大哥都進行了不小的調整，中途呢也有嚴重影響到正常遊玩的程度。儘管卡普空更新速度非常令人着急，但怎麼說也有回調一些性能，讓這些角色在整個性能表裡呢保持在一個十分有潛力的層次。畢竟一代版本一代神，我還真的擔心卡普空亂砍，把一些有的沒的呢一起給調整了。而且目前這個賽季來看，對比起初代，平衡性還是稍微進步了一點的，起碼曾經的神依舊能打，但是如今的神未來又會怎麼去做調整呢？大夥兒啊，最期待哪個角色最應該被削弱呢？彈幕評論告訴我。那麼以上就是本期視頻的全部內容了。最近生活有變動啊，斷更了一下，後續還有更多有意思的內容，大夥兒千萬不要忘記訂閱關注我的頻道啊，給個3連就更好了。最後一個問題，如果我不是禿頭，你還願叫我一聲藝術家嗎？我是禿頭，一位草根藝術愛好者，我們下期再見 ，Adios。